你看在这个里面，要打开这个灯亮了，你手动才动，这个往下降才降得了，你看。然后这个时候你，我要手动上升，按这里也可以，按这个也可以，按这个就是降，好，这个就是手动。那么我们打到生产模式里面呢，切换到自动上面，啊，那么我们按 start。做好了，它这里操作完了，那么它就又按一下它，它就抬起来，它出来，它做好这一板下去了，是不是？下去了，等到上面空台子来，我继续做，是不是？那么空台子走到它走到这个地方，它拉进去，好，放好，对，好，又组好这个，组好这个，我们就再按一下。